地球不爆炸，我们不放假；宇宙不重启，我们不休息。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青盟君，欢迎来到News大爆料。房产集团高管出轨案尘埃落定，净身出户后遭遇情人抛弃。在近期各大网络平台争相讨论的房产集团高管出轨案终于尘埃落定。经过三期的报道，这次的事件迎来了最终的结局。当事人之一的集团高管陈某宣布和妻子关女士已经协议离婚，并且净身出户。而得知这一消息的另外一当事人蓝女士立即宣布了自己和陈某只是工作关系，并没有产生感情。这一切都是陈某的自我想象。甚至根据媒体后续爆料，蓝女士已经向有关机构起诉了陈某的性骚扰行为，据悉相关机构已经全权受理。家庭主妇离婚再创业，成为网络红人。近日，北京市出现了一位网络红人。据悉，该网红原本是一位家庭主妇，离婚后开始自主创业，涉及的领域是自助外卖服务。根据该网红透露，自己的父母很支持自己的创业活动，经常会过来帮忙，而自己的创业之路也很艰辛，有时候工作会遇到以前的熟人，感到非常的尴尬。幸运的是，他每天在网络上分享的创业 vlog 和小故事深受网友追捧，已经成为新一代网红，有一大票死忠粉。女子健身房遭遇咸猪手，帅小伙挺身而出。近几年由于健身房私教规范的不明确，但是女性遭遇咸猪手的事件正在不断发生。昨日经常在下班后健身的关小姐就遭遇了教练的搭讪。据关小姐回忆，该助教以教学的名义在自己身上开始无理由的触碰。此时路过的一名帅气小伙看到了这一幕，以切磋的名义赶跑了助教，而帅小伙则成功的赢得了关小姐的好感。急诊台病人死亡，患者家属爆出医生潜规则。在昨日上午，我市著名的雁栖医院发生了一起家属医闹事件。据院方相关人员透露，患者蓝大爷由于手术出现问题导致死亡，患者女儿蓝小姐随即称主治医师徐教授以自己的父亲手术为由要挟他发生不正当关系。事后院方第一时间成立专案组调查此事。据悉目前该医生已被停职，本台记者会一直跟进此事件的后续进展。好了，由于时间关系，今天的 News 大爆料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